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James Outdoor。那我们这期节目的话，我们是2天1夜的一个户外行程。我现在是在 Whistler 附近的一个野营地。今天的话，我准备在这边去做一个晚餐，然后在这边休息一晚之后，明天我会再开车100多公里到 Whistler 前面一点的一个高山湖上去做一个 hiking 的活动。那现在我们开始做饭吧。OK， 那我现在把电器全部拿出来了，这个是我的冰箱。那我的冰箱的话，我会直接现在接到我的皮卡上，然后我皮卡因为有125伏的输出，可以现在给冰箱供电。那这是一个1800瓦的烤箱，非常大的，可以烤2个东西。一会儿我这边可以烤虾，另一边我烤一个鸡腿。那我今天准备就是吃饭吧，我一会儿就是把米洗一下，然后在这边蒸饭。在这个煮米还有烤肉的同时，我会到营地里去炒一个青菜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吧。现在把米拿出来。那其实有些人是不洗米的，其实大米的话最好还是洗一下，因为它有这个淀粉。如果我们不去除这个淀粉的话，它其实蒸出来会黏糊糊的粘在一起。先把它放。在野外我可能没办法量这个米，就拿手指一个指节插一点。开始 cook， 那个夹子忘带了，只能用手。就吃冻虾吧。那这个虾的话，我一般就不放料了，直接烤了。反正味道我觉得挺好吃的。那这个烤箱容量还是非常大的。野
外用非常爽。现在来一个 roast， 来一个空气炸，20分，30分。OK， 现在就开始了。然后这个饭一会儿就还有肉，一会儿就要好。我们现在洗个手，然后我们把雪峰 ITT 装上之后，我们开始炖汤。今天带的是豆腐，还有这个豆腐泡菜汤吧，对。好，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刀。那这个刀没有给大家介绍过，这3把刀是大马士革的刀，然后一把可能挺贵的，在1000刀左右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可以给，哎呦，差点把我割伤了，我割伤了，妈呀！刚才不小心，就是太激动了，把自己手给割到了。现在拿一个创口贴出来，然后建议大家在出来野营一定要带这种急救包，非常非常重要。因为野外难免你会刮伤、割伤，都需要这种止血带，然后创口贴。现在止个血吧。好了，咱们继续介绍。那这一把刀的话，之前我被用的话，去拿到沙滩上，然后被我磨出了被沙子磨出了这个划痕，我特别心疼。然后这是黄黑龙的，就是日本非常有名的一个刀匠的这样子一个大马士革刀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纹路非常漂亮。对，那它基本上以后会在 Jerry's Outdoor 的厨房里经常出镜。好，我今天就用这个刀来做这个很简单的料理吧。好多水啊！这个豆腐好多水。这个刀非常锋利，好吧。这个豆腐我觉得1/3块就行了。我们现在把豆腐切成块儿就行了。那我今天带的是国产的一个猛火灶，因为雪峰的灶台的话，它只有最大是中火，所以说它做饭会非常慢。我们把豆腐下去。那今天的菜单呢，在野外的话，虽然说已经比较奢侈了，但是对于家常来说还是比较普通的吧。那我希望在以后的话，可以给大家做几期 Jerry's Outdoor 的美食节目。现在把泡菜放进去，我特别喜欢吃泡菜，泡菜就是根据它腌制时间的不同，它的味道是不一样的。那现在这个是非常酸的，非常适合做这个豆腐泡菜汤。那今天做的量有点多，一会儿摄影师应该可以饱餐一顿了。有点多这个汤，没事。我们去看一下饭好了没有，因为这个车开不进来。OK， 显示已经 keep warm 了，看一下。哇哦！这个也是我第一次在野外吃这个大白米饭，因为是中国人，没有米饭感觉不太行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，因为这个刚才这个排插它只能带动1800瓦，所以说要跳闸，然后我就直接连到里面去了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。已经好了，但是稍微有点焦。因为刚才跳闸了，没注意好时间，但是还可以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
大家看一下野外第一个烤鸡腿，应该挺香的。美味。大家可以看着外酥里嫩，里面是嫩的。我可以装盘吧。感觉这一次做的有点拖，给摄影师加鸡腿吧。虽然虾烤的有点干，但是我还可以，我喜欢吃这种虾干的感觉。走吧，过去吧。然后这个泡菜汤的话，其实很快就会好了。盛饭。好，现在泡菜汤差不多了，盛点出来。吃饭。这个虾已经成了虾干了。挺鲜的。在吃完饭之后，我现在准备搭一个野外的电影院。那这是一个便携式的大荧幕，我一会儿把这个搭起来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它整体的重量是非常轻的，也便于我携带，大概可能2公斤左右吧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是加了一点水，就可以在底座放在这儿进行稳固。好，那我们开始搭吧。OK， 现在我们的户外影院就搭完了。然后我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一款是一个户外的投影仪，
它是防水的。它有2个功能，一个是影院模式，还有一个是它可以切换成这个蓝牙音响。所以说我基本上在户外都会带着它，非常方便。好了，我现在把所有灯、背景的氛围灯都点好了，我们开始看电影吧。超人为什么会吐血？这狗好蠢啊 Take me home. Getcha. The message was damaged in transit from Krypton to Earth. But what is there? Hey, Colonel. Superman robots, I thought I told you to keep an eye on him. We feed the canine, but he is unruly. 2, 1. Target in sight. He's back. You're 5 o'clock. Copy. The States will continue to feel the wrath of the Hammer. Arabian accent. Superman said that. Yeah, I interviewed him right afterwards. Great guy. You know, it's funny that you keep getting all these interviews with Superman, Clark. I don't think there's anything funny about good journalism, Lois. Uh-huh. 那这是一款希勒伯格的 Solo 帐篷。那这个品牌的话，其实在户外帐篷界的话，它算是帐篷界的劳斯莱斯吧，可以这么去比喻。那它主要是这个材料是他们公司特殊的独有的材料，然后防撕裂，还有是可以防暴雨，所以说这个在野外极端环境下，这个帐篷是非常非常可靠的。那我现在就要把这个帐篷搭起来，然后我今天就会在这里过夜露营。
好，我们现在很快就把这个 solo 帐篷搭建好了。我现在只要铺上这个防潮垫，然后再加上一个枕头、一个睡袋，我就可以睡觉了。好，我现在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防潮垫是怎么充气的。它一般会赠送一个这样子的口袋，然后我们把空气吹进去，就可以迅速的给它充气了。我们先把这个口打开。好。看到了吗？然后把这个插上去就可以了。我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那这款睡垫的话，它的R值是6.2，那代表的话，这个睡垫可以是在雪地环境以及极端生存的环境，我们都是可以用它的。它是可以隔绝这个寒气以及保暖的。那它的价格的话，肯定是不会非常便宜的。那一般的这个睡垫，我们夏天只用1到2的R值，然后3季的话，我们会用到2到4的。那2值5以上，基本上我们是在雪地露营才会用到。那这个是非常保暖、可以抗寒的、抗寒气的。OK， 我们现在把这个放进去。那在户外呢，我们一般会带这种非常小的这个充气枕头。那这个枕头呢，它其实可以更防寒一些，因为你用家用枕头的话，其实它会有湿气的，所以说也不是特别的舒服的。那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那这个枕头呢，它是里面是充气的，外面一层，这个枕头上是一层棉布。非常柔软的棉布，那这个的话会让我们头睡在上面会比较舒服一些。那我现在直接给它充气就好了。OK， 我们现在充好气了，这是一个非常舒服的一个枕头。然后给它放进去。那睡袋的话，我推荐大家的是要根据你所在的一个季节和环境，我们来搭配睡袋。那在温哥华呢，晚上会非常冷，寒冷，基本上可能会在10度左右。那要根据海拔，如果在高山上的话，可能低于0度或者0度左右。那大家就是看情况来买睡袋。那这款睡袋呢，它是可以在零下10度到15度，应该是都是没有关系的，所以说是非常暖的一款睡袋。OK， 我现在把睡袋设置好。这个 solo 帐篷的话，其实它里面可以睡下一个人，然后放下一个完整的登山背包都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我准备睡觉了，那我们明天再见吧，各位。